禁止废话。人一生有多大概率遭雷劈？活到80岁挨劈的概率是15300%。男性更容易比女性遭雷劈吗？男性挨劈的概率是女性的5倍，因为男性参与的户外工作活动更多。一道闪电够人类用多久？一道普通闪电也就5000亿焦耳，1400度电，够一个家庭用7、8个月，值800多块钱。每年有多少人被雷劈死？全世界每年有4000人，我国平均每年460人。被雷劈是种什么体验？被雷劈7次的幸存者说，他感觉自己被白光包围，仿佛身体深陷泥潭，时间都变慢了，感到难以忍受的剧痛。球状闪电真的存在吗？这是自然界球状闪电的首次科学记录，在青海拍摄的，发光直径有10米，移动速度每秒8.6米。为什么冬天不爱打雷呢？因为空气的湿度温度低，强气流少，不容易产生电荷差。一道闪电到底有多大？100到数千米长，5米到几十米宽，温度是太阳表面的3到5倍，速度每秒15万米。头发竖立是被雷电锁定了吗？是的，这是地表负电和在身体聚集导致的。弯腰往低处跑，躲进车内，没地方躲就下蹲踮脚捂住耳朵。世界上哪的闪电最多？委内瑞拉的卡塔